来这个路，一定坚持到成功，坚定的心伴阮向前行，请你会记阮的名。民众党总统参选人柯文哲过去常常在公开场合被 Q 唱歌，尴尬场面让人印象深刻。没想到现在他直接宣布七月底要举办个人演唱会。售票页面提到要挑战观众感官极限，票价部分也很惊人，实体票每张8800元，价格媲美韩国超人气女团 BLACKPINK， 还有线上票每张500元，出估至少可以募款300万。此外页面提到会有神秘嘉宾也会到，外界好奇会不会是和柯文哲交情匪浅的高嘉瑜。我可能没有办法参加耶，因为毕竟我还要准备我自己的演唱会，而且如果我去柯主席的演唱会，可能大家就不来我的演唱会了。开了这个票价8800是有点夸张啦，因为如果说要比较 BLACKPINK 的话，那你至少也要唱唱跳跳，而且 BLACKPINK 至少也有4个人，各种舞台的表演，那所以票价8800，我觉得年轻人可能比较负担不起。除了开创募款，柯文哲似乎也积极拉拢蓝营。国民党发言人萧敬言爆料称，柯文哲私下透过北市议员安排拜会国民党立委参选人，并表示已经见了40多位参选人，甚至有些小机事主动拜会。对此，民众党副秘书长徐辅在脸书驳斥，强调没有被证实的说法被转来转去，最后拿到政论节目上说，让人哭笑不得。我个人是没有约也没有见，但是昨天因为这一则新闻，我也被好多人问到啊，那这让我觉得有点困扰。候选人每天在前线作战，其实不知道说党内的其他同志在节目上的发言，同党的我觉得可以查证一下再讲会比较好，否则的话其实一直这样子去轮于说为自己党内的人说的话去解释，其实蛮辛苦的。柯文哲持续猛挖墙角，蓝营疲于应付。好，柯文哲这一股白色力量，哈，伟山，我们必须坦白讲，现在是来势汹汹，对民进党应该也构成不少的威胁。现在很多民调，柯文哲跟赖清德已经是拼在误差范围内了。好，我们看到柯文哲，哦，真的是现在这头就贼啦。现在说7月29号要办一场这个 KP show 啦，哈，柯 P show 要举行演唱会，活动还分成两种，哈，就是说一种是实体的啊，如果实体要进来看，哦，这个一张票8800块，跟那个韩国的超人气女子天团 BLACKPINK 一样贵。好，那么身心障碍优先席的票价是4200，那如果线上参与的话是500块。好，那当然很多网友不同的看法，有些网友说啊，这就是卖信仰的。那也有些网友啊，他就说啊，这个喊低薪的柯粉然后去买，然后又说没钱。好，那网友有很多意见。可是哈，伟山，这个人家真的哈，真的掀起了很大一个话题。我看今天已经很多网友在讨论了。对，他就是很会制造话题。其实柯文哲一直以来，他就是很懂得带动大家的情绪，让大家可以讨论，让他可以在这个讨论的话题跟浪头上面不断为他造势。因为大家要知道，柯文哲是没有所谓的基本盘，我的基本盘是说没有陆军，所以他一定要靠空军，他要一路洗到明年的1月投票日，他才有办法确保他的政党支持度可以真的可以票票入轨。那所以这个对他来说非常的重要。那这个当然很有噱头啊，你一张票8800，到底要卖给谁？这个价格基本上。只有那种超级铁粉，那种铁到不行，他才愿意掏这个8800，因为8800大概已经可以缴一个月的房租了吧，所以这个钱一定是因为铁粉才会去这个支持。但是他，我相信他的这个演唱会的名额大概票也不会很多，但重要的是他成功的掀起了话题。是我们刚刚看到那个影片，柯文哲这个唱歌也是很难听啦，大概跟某个人有得比，但是大家还是会想要进去，因为觉得有趣，就没有看过啊，觉得想知道里面在干嘛，连我们都想要偷偷买一张票去看他到底在耍什么东西。那所以在这个地方你就是有很多的这个讨论度嘛，那一方面他当然想要帮自己去做一些小小的募款嘛。那我觉得这些策略确实我们作为大党，不管是民进党或国民党，我们都比较难去玩这样的策略，因为我们自己某个程度我们还是要维持一些高度，我们不像柯P随便讲一句话做一个事情然后去吸引大家的目光就 OK， 因为我们还是得把一些政策啊，把一些认真的事情讲好。但确实柯文哲他作为一个小党的这个党主席，他有他自己比较可以去铺排他自己的这一些所谓的竞选策略是比较活用的，那确实这点让我们是很羡慕。那可是还是回到我们自己，还是要心头两头栽啦。但最近有一些小的民调看起来，当然我们看起来还是有这个追进的可能，因为这个侯友宜真的民调太低了，所以变成说柯文哲好像看起来有冲起来，但是能不能票票入柜还不知道。但是我们确实是要小心，我们还是要尽可能要多加去跟这个年轻人可以搭上
上话题，搭上线，让大家可以把这个票从那边转移过来。是，这个民进党确实有一些警讯吼，在民调上面看起来的部分。永宏，我们来看哦，因为像是这个施正峰老师，他有说，他觉得柯文哲并不是只有20到30岁选民的支持哦。好，当然他有解释啦，年轻人投票率低，不一定高支持度就可以转为选票。可是柯文哲现在不是20、30岁的选民喜欢而已，他说在不喜欢蓝绿的选民里面，其实也有投票的空间。民党最近看这几份民调当中，有没有觉得策略要稍微调整一下呢？确实，我们如果从这个最近的几份不同的机构做的民调来看，事实上是，应该这样讲，就是对于民进党来说，它是一个警讯。那对于现在第二的柯文哲来说，他也不用太过的高兴。那对于第三的侯友宜，当然他是已经没有什么希望了啦，哈，没有什么戏了啦，没戏了哈，大概是这个状况。为什么这样讲哦？就是说，现在赖清德的票，不管是做他30%多多少哈，他就是一直维持在那边，他就是很稳定啦，是稳定。问题在稳定，是因为侯一直掉嘛，侯掉赖没有增加，那谁增加了？柯文哲增加了，是那柯里面的支持者里面呢，涵盖了最多的是包括了这个所谓的40岁以下，这个没有什么学历的差异，但是有年龄的差异。那他的票跟柯文哲的支持度跟那个郭台铭的支持度两个是流动的，好，这第一个。第二个，最近的一份民调还有一个就是说，如果说好，你最喜欢的那个候选人如果没有办法当选，那你会支持谁？像这个赖清德还维持60%会继续支持他，侯友宜大概就剩40%嘛，柯文哲也剩40%，表示什么？表示侯跟柯的票会流动。为什么会流动？流动原因就是因为他们最不想要让民进党来当选，所以民进党危机在于说，反对你的人他票是会流动的。那对侯来说这也是他的危机嘛，对赖清德的危机是说，其实这些反对就是说不想他当选的人大概有50%多，那这50%多的人如果集结起来，这就是赖的危机。对侯的危机也是这个，不是说哇有50%多不让赖清德当选，不是侯的机会，这就是侯的危机。侯有一危就是因为这50%多他会去弃保，那这也是为什么郭台铭跟柯文哲他们一直动作很大的原因，他们就在看说，因为你的非绿联盟如果真的形成的话，是每个人都有机会，所以这个时候是势必要突围。但我觉得突围的状况是这样，因为目前看起来就是民进党的打法是比较保守，所以陆陆续续包括在那个 Wall Street 就华尔街日报的这个投书，是他的投书目的在讲两岸，但两岸其实讲到底是什么，其实就在延续小英的路线嘛。那侯友宜当然是比较笨的，就因为金小刀来的，他就跟着被定掉，就是他讲白，他走就是马英九路线嘛。什么叫做这个宪法核宪的九二共识就是废话嘛，就是他就是要讲九二共识嘛。啊，至于宪法，所以马英九去了中国讲了宪法，但马英九讲的是一中两线呢，但侯友宜搞不搞得懂这个一中两线，我不知道，但他就讲了，那看起来就是一个延续，就是马英九的路线跟小英的路线，就是看起来赖清德目前为止就是对于年轻人来讲说没有开创性。第二个，赖清德现在背负的是你执政8年齁，就是有包袱，执政就算第一名都会有人不满，这是正常的，所以要如何去一一去回应这些不满齁，这是第二个要处理。第三个我还是要讲齁，就是同样这一批年轻人齁，你说现在20到30岁这一批人齁，10年前他们是谁？10年前他们是太阳花运动的世代，同样的40岁以下这一批人是4年前给蔡英文817万票，是4年前在香港的雨伞运动时代革命，香港的光荣革命的时候，是这一群年轻人，包括在雪梨、在东京，甚至在纽约、在华盛顿，都买了机票回来3、4天，票投完又要回去读书或者在那边工作的年轻人，这都40岁以下。同样的，这批年轻人那个时候挺了太阳花，那个时候挺了蔡英文，而同样这批年轻人现在去支持度是游到了这个柯文哲这边跟郭台铭这边，我觉得确实是民进党是必须要警醒的，不能觉得我们都是对的，不是这样子，因为选举不是在看这个，就好像我讲说那个我们去看这同样的这群人，他当初他们给的是台湾，同样这群人他们当初是为了台湾反服贸，同样这群人这个时候却是流到了柯文哲跟郭台铭，
这个是民进党的警讯。那民进党确实有必要要去深刻的去讨论这件事情，而不是觉得说啊，我们现在稳是因为侯友宜太弱，但是我们并没有增加。我觉得是整个民进党不只是赖清德副总统自己，包括整个民进党都要有这样子的警觉，跟这样子的反省，而不是只是觉得说我们现在很稳，其实不是这样。即便我们的论述跟方向是对的，但是必须要获得这一群年轻人的认同，而要记得这群年轻人在当年是给蔡英文817万票的主力，是这一群年轻人也是当年能够去把这个黑箱的浮帽推翻掉的太阳花的世代，这是我们必须要记得的。来，玉慧姐来补充一下，民党现在的选战策略是不是太过保守呢？因为看到柯文哲，哇，人家这样说要办演唱会，立刻现在网络上好多网友都在讨论，不管喜欢他的还是讨厌他，大家都想要知道，哇，居然有总统参选人要办演唱会啊！所以民党现在要想办法怎么留住这些年轻人。我想啊，因为现在对于很多比较年轻的人来讲，他们在出生的时候，台湾就是一个民主国家。那可能很多的年轻人来讲，他在出生以后，他看到最常执政的一个党，可能是国民党或者是民进党。是。所以到目前为止，他们的生命经验里面只有国民党或民进党执政。所以对于年轻人来讲，他们希望说，他们的生命里面、基因里面、血液里面有那个反骨，他就觉得说两个我都想换换看，所以才会换另外一个。而且柯文哲呢，讲话都乱讲，那好像很好玩的样子，所以让他试试看，然后组成一个大联合政府好像还不错。但问题接下来就出现了啊，因为这些年轻人，我觉得他可能是在政治的选择上面，因为现在还没有到那个最迫切危机的时刻，还没有到他们进入投票所，他们必须要去想台湾的未来到底是什么的时候，我觉得他们可能会觉得啊，柯文哲比较好玩啦，他要办那个演唱会，他要学那个 Blackpink 要唱歌，还是他要跟韩国瑜一样用膝盖走路，还是他要吞剑？我刚才帮他想了，还是可以找酷炫。哦，酷炫现在我不晓得解决了没有，还可以去跳求佛舞啊，找这些，他是要做这个吗？好，那你如果柯文哲，你这场8800，你到现场是去卖艺，敲锣打鼓去卖艺的话，那你就应该缴税啊，对不对？不管你在新北市办也好，在台北市也办也好，你就应该缴税，因为你这是卖艺嘛，卖艺叫大家买票嘛，大家是看你这猴子娱乐嘛，哦，那卖艺就要缴税，你赚的钱就要缴税啊。如果不是，你认为你这是募款？募款的话就是政治现金啊，你所有都应该揭露啊。如果说真的有人想去看看，不管说是线上的500块，或者是到现场的8800，你就要揭露啊。他可能在今年他就没有办法再捐别人的政治现金啦，所以你就要揭露，所以你要告诉我，你到底是街头卖艺小丑的街头卖艺，还是你是政治现金？他现在不会跟你讲这个，年轻人可能也觉得很好玩。那我再跟柯文哲，我再推荐你一个，你知道那个特斯拉跟 Meta 两个老板不是要在那个八角笼打架吗？你也可以找馆长，我推荐你那样子哈，那个秀的成分更高。你也可以找馆长，你拉到这个随便台北港或哪里，你们架一个海上的八角笼，你们上去打。那馆长用一根小指头，7月16不用上街，你就在那边打。那我相信赚的这个更多。所以柯文哲政治不是哗众取宠。为什么我要讲这个？这是今天的 WSJ Wall Street Journal 他们的头版。头版谈到台湾呢，头版谈到台湾，这个下面可以看到台湾的 impossible choice 啊，这个台湾的最困难的一个选择啊，到底台湾是要像乌克兰还是要像香港？这个问题会在未来越靠近选举，当国际情势越来越清晰，当俄乌的战争啊，我们现在关心扎波罗热那个上面放了炸弹的一个情况，这个核电厂的一个情况是如何？这些我相信年轻人他会去看，他就会想，我是要看柯文哲吞剑用膝盖走路，还是要他看他跟酷炫这个可能有Me Too 有涉及其中的酷炫去跳求佛舞吗？还是他也准备跟馆长去打八角笼呢？这个到时候我觉得，因为我们今天的节目我们花了1.5个小时去讨论侯友宜，对于柯文哲来讲，我们现在好不容易认真去讨论他，但是越来越多的讨论，我觉得最强大，因为刚才啊，其实永宏他讲最近的这些民调，
绿营的大概全部回归，八成全部很固着的都在赖清德的身上。那这个因为民进党的牌比较大，民众党呢六成，然后国民党六成，也就国民党的牌也比较大，但国民党只有六成，另外四成跑掉了，不是不表态，就跑到郭台铭那边去。跑到柯或郭。然后民众党为什么六成？民众党的六成很多也跑到郭台铭那边去，所以柯文哲现在民调高哦，我不是啊，这半夜里面吹口哨，很多都是假虎哎，所以在这四份民调当中，你也出现一个细卡都的情形之下，柯文哲是受伤最重的，因为他的这个很多的支持度全部都被抽离了，所以柯文哲在今天才会要去卖艺啊，所以我再跟柯文哲讲，你卖艺不够啦。你还能够比得过那个韩国瑜跟伯恩吗？你会用膝盖走路吗？我觉得那个你没办法啦，你在那边讲插话，我觉得也没有什么。八角龙，看你裸上身打八角龙，这是我觉得你唯一可以在募款，搞不好年轻人想看的。我不想说，你这个要我不想看了。玉慧姐特别强调，这个政治真的不是哗众取宠。可是现在柯文哲的这个白色势力，真的哈，除了对民党构成威胁之外，国民党快要被打趴了哎。好，昨天有国民党的发言人在节目上面说已经有40几个国民党的小鸡哎，被酸底不也都见过柯文哲了。来，我们休息一下，等一下回来继续来讨论。